哦，你看黑金港的水域哈，向东蔓延到那个南永科技大学那边呢。然后这一段你看那个水域两边呢，水道两边那个都是整修过了，那个花很多钱来整修那个河道呢，污泥要清走，然后左右两旁都要堆石头，然后要做那个防土地防土质流失的、防泥土流失的那个措施。你看，还有直批的很多工程呢。你看呢，很长呢，算起来大概算公里了。然后这经费就花很多钱，所以你看今年参战的单位就比较少，经费可能都是优先用在这个整治河道了。这是什么花？以前连这边都有艺术展览品，这边也有艺术展览品。今年经费就是说可能用在那个整修河道。整修河道。这阿波罗阿波罗那一条一条的，将来长大就像大拇指这么粗呢。开那黄黄的花好美，阿波罗。你看这边的路都变宽了，这都整治过了，这都整理过了。你看有水道，然后有两边的路这路都这么宽。这花很多经费来做这个呢。如果那个水清，然后又可以在上面泛舟，那个也是很有艺术的。但是以前的县长苏万志先生也提出那个构想，但是在那个前方那个信义桥那边，可能就要花经费了。船过那个涵洞涵洞那个目前好像不够高。所以这个艺术也是要花钱的。你看这两旁的通道，你看散步啦、运动、慢跑啦，都很方便的。乐团的那个会演奏音乐的，用灯管做成那个人的样子。然后拿着乐器演奏，配合灯光，好厉害啊！现在可以用无人机取代那个烟火了，放烟火那种。100台、200台、300台无人机，用电脑创作控制那个图案，1-2个人就可以操作，好厉害啊！进步到这个样子。无人机也可以用在艺术创作，用在那个放烟火那种取代。鸭子，这步道变那么宽了，原来变那么平整了，本来不平的呢，窄窄的呢，现在这样变得很宽又平整，很方便，要跑步、要散步、要运动，都很方便。现在跑1圈就可以跑很久了。跑到了东边南永科技大学那边，西边烈金港那边，永城戏院旁边。你看新栽种的，移植过来新栽种的树，你看它要包那个稻草，
然后从树头那边开始包到离开地面要1公尺左右，你看，还有3、4根的木头这样扶着，你看，稻草包着防水分流失、保湿的功能吧。这个香蕉了，这保湿的功能好的，那就容易这个成活力就比较高了，成活力就比较高。到了春天，你看花一个，春天的花也要开长叶子了。解说牌在那边呢，在南边。哦，连那个红锤都很美，连红锤都做得很美，结合那个植物艺术。哇，红锤来了，哎，好美。红锤啊，你看，象征向日葵的花，象征向日葵的花，一株，也有6颗，也有6个了，有的4个，有的5个，也有6个，转动吧向日葵。转动吧向日葵，你看那个大的圆球，大的金属球，你看配合灯光效果，艺术品啊！你看那个桥那边那个也是投影的呢，你看那个也是投射灯光的呢，投射灯光的设备的。变得很宽了，两旁的道路都变得很宽了。原来参展的也是很多诶，是把它分散到各地而已。分散到各地，也不是都只有在这个叶金港的水域啊。以前叶金港的水域过了这个拱桥，然后到南荣科技大学南边这个水秀桥这边，都还有艺术展览品。这一次大概到拱桥以西了，拱桥以西。看这一次。这一次连别的地方也有。现在终于看出来了，亚克力啊，做那个人的形状，
然后那个包那样，那个是像裙子的，你看，你有看到吗？做那亚克力托给他做那个人的样子的，然后那个包的那个就像他的裙子的，然后灯光颜色变化，它叫廉颇漫步啊，很有创意，廉颇漫步，很有创意，光绪11年，放风炮的由来，清光绪11年。那个原理就是不怕，要勇敢不害怕。